加5毛，再加个1毛，2.4二蛋，你一共欠我2.4。2.4啊？怎么那么多啊？我记得我没吃那么多东西啊。上次二狗告诉我你偷我2包辣条，哎，一共4毛钱，我给你记上了。我没偷，他说啥你就信啥呀？那行，那明天你把他叫过来，你俩当面对质一下，看到底偷没偷。你先把欠的钱给我吧。对质都对质，反正他要不在家，等他回来我好好问他。给你钱，5块钱大票二蛋，有点找不开呢。你看你再吃点别的吧。5块钱都找不开，那再吃包 K 星吧。一共2.6了，还有点别的吗？怎么又2.6了？我那2包没偷，你也给我记上了，你别给我抹了呀。抹不了，上次二狗还说我多少你1块钱呢，我这么精明的人能算得上吗？这2.6正好。那行吧行吧，我再吃点亏，给我皮皮烤鸭吧，走了。哎，二蛋，皮皮烤鸭1毛1串啊，再给你加上3毛。小卖部开张了。